大家好，这里是文澜小屋。本期我们介绍的是 Arthur Simpson 的《华尔街幽灵》。本书的核心分享者是一位隐去真实姓名的资深交易员，业内人称幽灵。他拥有超过30年的芝加哥期货交易所场内交易经验，长期在高度波动的市场中进行大豆、玉米等大宗商品与金融衍生品的大资金实战博弈。1997年春天，幽灵开始在美国期货杂志 Futures Magazine 网站的期货论坛上无偿分享自己的交易经验。随着讨论不断深入，他与 Arthur 以及论坛交易员之间的问答最终汇编成了这本书。华尔街幽灵将交易明确定义为一场失败者的游戏 Loser's Game。 在资本市场中，大部分人关注的是如何盈利，但交易的核心首先是如何在连续犯错和遭受挫折时生存下来。另外，仅仅掌握正确的知识还不够，还必须完成行为习惯改变 Behavioral Modification， 把正确的知识转化为毫不犹豫的行动。现在，让我们翻开这本书，看看如何通过重塑行为习惯，控制亏损，并把利润留在手中。绝大多数带着资金进入市场的人，潜意识里都把交易看成一场赢家游戏。他们研究如何捕捉下一轮趋势，寻找精准的建仓位置，并反复计算一笔交易能够赚多少钱。但期货市场中，超过90%的参与者最终会成为失败者。问题不一定出在知识不足，也不一定是判断方向的能力太差，而是他们弄错了这场游戏的性质。交易本质上是一场失败者的游戏。在赢家游戏中，结果主要取决于谁能做出更多得分动作；在失败者的游戏里，结果首先取决于谁犯的错误更少，谁能把每次犯错的代价压得更低。优秀的交易员不追求百战百胜，而是先学会善输小错。曾有一名交易员声称自己80%的交易都能盈利，但仔细观察后会发现，每当仓位走势对他不利，他就一直持有，直到重新出现利润，剩下20%无法挽回的交易却造成了极其严重的亏损。虽然他的盈利次数远多于亏损次数，最终的净收益仍然是负数。交易成绩与赢了多少次没有直接关系，真正重要的是每次判断错误时究竟损失多少。幽灵自己的亏损次数也多于盈利次数，但他擅长把每次损失控制在很小的范围内，再从少数正确的交易中取得足够大的利润。因此，建仓之前不要只计划盈利的一面，还要先问自己，如果判断错误，我准备怎样离场？排除所有依靠运气才能成立的条件，把小额亏损当成正常的试错成本。只要能够迅速认错，控制损失，就能保留足够的本金，等待真正有利的机会。明白了失败者游戏的规则，并不等于能够在市场中执行。人类的自然本能恰恰构成了交易中最大的障碍。面对账面亏损，人们习惯拖延和死扛，不愿接受真实的资金损失；面对账面盈利，又会急于套现，害怕失去已经到手的利润。这种本能与交易所需要的迅速止损、持有并增加盈利仓位正好相反。幽灵小时候，他的弟弟曾在铁匠铺捡起一块刚刚淬火的马蹄铁，感受到滚烫的温度后，他立刻把马蹄铁扔在地上，甚至没有多看一眼。狗不小心躺上滚烫的炉盖后，也会本能地记住这次伤害，以后不再靠近任何炉盖，哪怕炉盖已经是冷的。这种由痛苦产生的条件反射，并不一定是正确的行为习惯改变。交易者遭受一次巨大损失后，往往不再接受同一种建仓信号，即使下一次信号完全有效。真正应该改变的不是拒绝交易，而是建立能够及时清除错误仓位的行为标准。观察人们乘坐电梯，也能看到相同的问题。电梯到达顶层开门时，大部分人会下意识地往里挤，没有想到里面的人必须先出来，电梯才能下降。
少数人会主动向后退一步，让出通道，最后进入电梯，却能在到达目的楼层时最先出来。正确的动作往往与最初的本能反应相反。交易中的行为改变也必须提前训练。当仓位没有在合理时间内被证明正确，或者你因为持仓而感到燥热，开始解开衬衫最上面的纽扣，甚至连电话铃声都让你心烦意乱时，最好的处理方式就是清仓。不要等情绪替你做出决定，而要把这些不是反应当成明确的离场信号，迅速清除问题仓位。行为习惯改变不能只停留在头脑里，还要落实到日常的交易环境中。备战交易首先需要一间安静的办公室。很多交易者喜欢在电脑前放一把能够向后躺下的安乐椅。建立仓位以后，他们往椅子上一靠，等待市场到达止损点，或者带来预期中的利润。这种过于舒适的状态会让人放松对仓位的控制。更合适的是一把能够前后晃动，但不会舒适到让人松懈的椅子。坐在上面，椅子的不断晃动会提醒你，市场始终在上下波动。你不能控制椅子晃动的路线，却可以在任何位置用脚抵住地面，让它立刻停下来。交易也是如此。除了自己的仓位，你无法控制市场的方向，但可以随时停止参与市场的波动。只要仓位没有按照计划运行，直接清仓就可以了。办公桌上还需要一座能够自动报时的电子钟，它不需要你抬头查看时间，而是在固定时点主动发出声响。每当钟声响起，都要立即审视和处理当前仓位，而不是把处理仓位的权利交给市场。钟声与动作反复联系，能够逐渐形成稳定的条件反射。开盘前1个小时，还要建立适合自己的固定准备程序。先进行10到20分钟的身体锻炼，让头脑保持清醒，然后明确自己为什么进行交易，并检查是否已经为可能出现的情况做好准备。经历糟糕的交易日后，可以读10分钟自己最喜欢的书，切断如果当时怎样，本来应该怎样之类的反复懊悔。这些看似与价格走势无关的环境和动作，目的只有一个，尽量减少情绪干扰，让迅速处理仓位、保护本金成为交易中的第二天性。完成交易前的行为准备后，接下来要把这些原则转化为明确的仓位处理规则。多数人建立仓位时，会主动寻找证据来支持自己的判断，认定买入后价格就应该上涨。建仓之后，他们设置一个止损价位，然后等待市场发展。只要价格没有触及止损点，他们就继续持仓，直到市场被动地提醒自己已经犯错。规则1要求采用完全相反的思维，只持有正确的仓位。建仓的瞬间，先假定自己是错的。只有市场用明确的价格变化证明仓位正确，才继续持有。没有被证明正确的仓位，必须不断减仓或清仓。这就像站在斑马线前等待过马路，即使行人绿灯已经亮起，你仍然会观察两边的车辆。你这样做，并不是认定一定会有汽车闯红灯，而是承认这种小概率事件始终存在，并提前为它做好准备。交易中的保护也一样，挂出止损单仍然有必要，但不能只等止损点被触及，还要提前设定市场证明仓位正确的时间和价格标准。比如，你根据交易计划，在大豆期货开盘时以6.30美元卖空，并预计价格会在第1个小时内下跌5到8美分。1个小时过去，价格实际下跌不足3美分，于是你在6.29美元平仓。这笔交易有1美分的利润，但它仍然没有被市场证明是一次正确的交易，因为走势强度没有达到计划标准。这时就应该主动平仓，而不是继续等待直到市场证明你错了。如果止损位置设在6.42美元，等到市场触及这个价位时，实际成交价格可能已经滑到6.45美元。所有人获得相同信息后再集中离场，
往往会产生更高的华裔价差。这就像车行允许你把新车开回去试用1个月，1个星期后，你发现这辆车不适合自己，马上退回去，只需支付$80租金。如果一定要等到几个月后，车辆彻底出现问题才承认它不适合自己，付出的代价就会高得多。不要等市场证明仓位错误以后才离场，只要市场没有按计划证明仓位正确，就应该尽早平仓。规则1解决的是如何控制亏损，但仅仅快速清除错误仓位还不足以让账户持续增长。频繁的小额亏损和交易成本必须由少数正确仓位带来的较大利润进行弥补。因此，硬币的另一面是规则2，果断且正确地对盈利仓位加码。很多交易者在账面出现盈利时，会产生强烈的套现冲动，害怕市场反转，夺走已经获得的利润，而在仓位亏损时，却任由损失不断扩大。结果是，盈利仓位刚刚启动就被清除，亏损仓位反而被长期保留。假设1个星期里有3天赚钱，2天亏钱，如果不在赚钱的仓位上增加筹码，最终很容易陷入输赢相抵的局面。想要获得长期利润，操作正确时的持仓量必须明显大于操作错误时的持仓量。但规则2的关键不是简单加码，而是正确的加码。加码必须提前写进交易计划，按照市场给出的信号执行，不能因为主观兴奋而临时扩大仓位。比如，原始仓位是6手合约，市场证明仓位正确后，第一次增加4手，第二次增加2手，总持仓量从6手增加到12手，比例为3:2:1。仓位逐步增加，可以避免在趋势后段一次性建立过大的头寸。具体的加码方式取决于交易周期。趋势交易者通常从清仓开始，在市场突破或者出现符合计划的回调信号时逐步加码。除非市场完全按照计划运行，否则不能贸然满仓。当日交易者的时间窗口更短，分批加码可能会增加交易成本。因此，可以在开始时一次性建立计划中的仓位，再使用规则1不断减仓或清仓，除非这笔交易迅速被市场证明正确。无论采用哪种方式，都必须由市场决定你的仓位大小。趋势交易者在判断错误时不会重仓，在判断正确时才逐步增加筹码。当日交易者即使开始时仓位较大，也必须在判断没有得到证明时迅速减仓。规则2并不是鼓励冒险，而是让最重的筹码始终放在已经被市场证明正确的那一边。规则1控制错误仓位的损失，规则2扩大正确仓位的利润。但这2条规则本身不是建仓信号，它们必须与具体的交易计划结合，才能形成完整的攻防流程。假设一个账户有$5000本金，先从多个品种中筛选出已经形成明确上涨趋势的市场，在等待趋势中的第一个3到4天调整期。当价格突破这段调整期的高点时，可以买入看涨期权，或者建立牛市价差期权。初始仓位必须足够小，比如把单次风险控制在本金的10%左右，也就是$500，并选择距离到期至少还有40到60天的期权，避免因为剩余时间太短而损失时间价值。建仓后，规则1立即开始发挥作用，仓位必须继续证明自己正确。如果期权价值下降一半，或者突破调整期后，第2天的价格又跌到前4天最低点以下，说明上涨趋势没有按计划延续，必须清仓离场。如果价格继续上涨，仓位被市场证明正确，就可以在第2个调整期使用规则2增加筹码。此时新增仓位依然要接受规则1的检验，只要加码后的走势不再符合标准，原有仓位和新增仓位都必须清除。进入第3个调整期后，继续加码的风险已经明显提高，这时更适合套现，
而不是再次扩大仓位。这样做未必能够卖在绝对最高点，却能把已经形成的账面利润真正保留下来。整个过程形成了清晰的动作顺序：先用小仓位试探，没有被证明正确立即清仓，被证明正确按计划增加筹码，趋势进入后段停止加码并准备套现。规则一始终保护规则二，即使一笔交易已经积累了大量利润，只要仓位不再被证明正确，仍然要清仓。交易者需要控制的不是市场，而是自己的仓位和下一步动作。掌握了仓位的攻防规则后，还要打破一个经常被当成公理的判断：市场总是正确的。交易者习惯用当前价格计算账户权益，因此很容易把盘面上的报价直接当成真实价值。但价格由正在成交的买卖订单形成，市场活跃性是价格发现的基础。没有足够成交量时，报价可能只是流动性不足造成的表面现象。因此，市场并非永远正确，尤其在成交稀少、近乎停滞的市场里，少量订单就可能造成巨大的价格变化，净买价与净卖价之间的差距也会被迅速拉大。佛罗里达州曾遭遇一次严重的冰冻灾害，按照基本面和技术指标，当时的橙汁市场应该偏向上涨，但开盘以后，橙汁却直接跌停，整个交易时段没有一笔成交。第二天，橙汁以涨停价开盘，同样全天没有成交。第一天的跌停不能证明橙汁价格过高，第二天的涨停也不能证明橙汁价格过低。2天都没有任何成交，盘面只说明买卖双方拒绝在当前报价下交易，市场已经失去了活跃性。另一个例子是一个假设出来的面包期货市场，这个市场并不存在，场内只有8名交易员和2名经纪人。3月份面包期货前一天以每片66美分收盘，涨跌停限制为10美分。由于成交清淡，几名当日交易员撤单出去吃午饭，场内只剩2名经纪人。此时小麦期货突然出现大笔买单，并在10分钟内涨停。受到小麦价格带动，经纪人接到大量买入面包期货的指令，只能不断提高竞买价格，最高买价很快升到74美分，最终以涨停价收盘。面包价格的上涨并不是实际需求突然发生了根本改变，而是场内暂时没有人愿意卖出，市场缺乏活跃性，报价因此被扭曲。所以当成交量极低时，不要轻易相信价格指标产生的突破信号，也不要急着追随无量涨停或无量跌停，先对所有信号保持怀疑，等待成交恢复，或者等待进一步的市场信息澄清当前价格。低成交量时，需要怀疑市场给出的建仓信号；成交量高到极端时，则需要考虑如何套现离场。这2部分共同构成了规则3。第一部分是市场不总是正确的，市场活跃性很差时，对交易计划产生的信号保持怀疑，并等待进一步确认。第二部分解决的是套现问题。当市场进入极度活跃的状态，在3天内持续出现极高成交量时，应当开始清除已有仓位。出现极高成交量交易日后的第2天，立即清除一半仓位，之后2天内再清除剩余的一半。这个规则虽然并不能预测价格的绝对顶部，极端成交量出现后，市场仍然可能继续上涨，也可能短暂回调后再次走高。但过度活跃的状态很难长期持续，价格随时可能出现剧烈反转，已经获得的账面利润也可能迅速消失。幽灵通常会在成交量最高的3到4天内，或者价格运行到第3波时套现。就像乘坐一部快速上升的电梯，与其坚持坐到18楼，不如在14楼主动离开，少赚最后一段利润，比在电梯掉头时被迫离场更安全。因此，在极高成交量出现后的第2天，先卖出50%。
剩下的仓位在之后2天内继续清除。实际执行时，如果风险已经明显增加，也可以更快完成清仓，不必干等2天结束。套现以后保持空仓，等待交易计划产生新的信号。即使因此错过部分后续上涨，从长期来看，即使把账面利润转化为现金，仍然比反复把盈利做回去更有价值。规则3不是为了卖在最高点，而是在市场活跃性走向极端时，为已有利润增加一道安全阀。即使建立了完美的交易计划，市场中仍然会出现无法控制的意外。电话线突然中断，交通堵塞导致无法联系经纪人，重大新闻让市场被涨跌停板锁住，或者报价设备发生故障，都可能让原有计划瞬间失去作用。面对这些意外，能否安全离场，取决于交易开始后为自己保留了多少高度。1997年10月12日，美国乡村歌手，同时酷爱飞行的 John Denver 驾驶一架试验型飞机在加州海岸附近飞行时发生意外。飞机的汽油选择阀位于左肩后上方，很难操作。当故障发生时，飞机距离地面只有500英尺。由于高度太低， Denver 几乎没有时间排查问题或调整着陆方案，最终坠入太平洋。交易中的未经证明仓位就处在类似的低空状态。刚刚重仓建仓，市场便遭遇突发消息并被跌停板锁住，即使已经设置止损，也可能无法按照预定价格成交。留给你的高度太低，任何意外都可能造成严重损失。同年12月的另一起飞行事故中，美国家庭医生 Robert Bob Fraser 驾驶一架小型飞机前往托皮卡参加医学委员会会议。飞行途中，排气系统出现裂缝，一氧化碳通过加热系统进入机舱，使 Fraser 失去意识。万幸的是，当时飞行在5500英尺高空，飞机在自动导航系统的控制下继续飞行，燃料耗尽后竟然在密苏里州安全着陆。 Fraser 虽然失去了一只胳膊，却保住了性命。这更像一笔糟糕的交易，在失去控制后恰好依靠市场反弹挽回了部分损失。它属于运气，无法转化为稳定可重复的交易能力。幽灵本人也是一名飞行员，他曾在5500英尺以上的高空遭遇引擎熄火，但因为当时拥有足够的高度，他能够评估情况，选择更合适的着陆地点，最终安全降落。交易中的高度首先来自仓位已经被市场证明正确。刚刚建仓时，仓位仍处在低空，必须保持较小规模，并迅速接受规则1的检验。随着市场按计划运行，仓位得到确认，才逐渐拥有更多处理意外的时间和空间。但即使仓位已经盈利，也不能把安全完全交给市场。意外始终可能发生，止损单也未必能够按照预定价格成交。控制初始风险，避免过量交易，并让仓位始终保持可调整可退出的状态，才能在交易引擎熄火时拥有足够的高度完成安全着陆。华尔街幽灵是一本关于如何在资本市场中控制亏损并长期存活的书。在每一笔交易买入前，把亏损当成默认的初始状态。进场后，如果价格走势没有在设定的时间内上涨，立刻按市价卖出平仓，不等待触碰止损线。只有当账面出现利润，走势得到确认时，才顺着方向分批买入，放大仓位。而当市场交投极度狂热，成交量连续几天放出巨量时，在3天内把所有筹码换成现金，不吃最后的涨幅，用微小的试错成本保住本金，并用重仓去承接确定的趋势。这里是文澜小屋，我们不追求快速致富的奇迹，只希望与您一起阅读好书，慢慢变富。如果本期内容对你有所启发，欢迎帮忙点赞转发，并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您的举手之劳都是在为更有价值的知识投票。也相信您聆听本期视频的时间付出，会在未来化作认知上的复利，
为您带来最稳健的回报。感谢您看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